穿的，我吃的，我用的，都是你靠偷蒙拐骗赚来的黑心钱包养的。我恨你，我也恨我自己，为什么是你儿子？万岁爷已经满口答应，断然没有做不到的事啊。朕只答应赐婚，有件事你别忘了，我限你十天之内找回御医，体面主人，否则提出来见。哦，我可不愿再干这自欺欺人的事了。人命关天，不拼下去不行。施公结案。